常，无常见识见至极。武学思想源于诸行无常，永远是后发制人。这些人不像是你的革命同志吧？正好，让我试试刀。第一式，无常，无常见识见至极。武学思想源于诸行无常，永远是后发制人。剑尚未出鞘，无人知其刺向何处，也没有人知道其进攻方向，便没有破绽，殿下无人能免。如何才是攻击速度之极？在通达两点之间，最快极不是弧，也不是直，而是螺旋之线。第二式，无我。无我剑士是天下最强的手招，既是防守，就要求有最大的防御面。对于一柄剑，可以看作是一条线，剑动成线，线动成面，化方为圆，即可形成一面强有力的防护盾。这是你继承的菩提元三法印剑吧？不过我用的是刀。难怪没那么厉害。这还不厉害啊？厉害你还能受伤啊？忍着点儿。那些都是什么人？想绑你的人多了，荣天灵响。日本人想，北洋说不定也想。肯定不是北洋，要是北洋的话，直接拿枪了，你还能赢得了？那说不定。也不是荣天岭，他们没有那么多人。而且，你好像是打不过周不凡的吧？我跟他并未分出胜负。能用这个的，只能是日本人。你打他们倒是挺厉害啊，他们没有高手是吧？你怎么说话？别动！日本人也在找金藤弥藏。那不是你。别动，疼也忍着。那我被日本人抓走，跟被你囚禁起来也没什么区别。区别大了。哦。我要是寻到密藏，朝廷可以休养生息；北洋若是寻到密藏，他们就更加嚣张跋扈。可不论谁找到密藏，都对日本人没好处，所以对于他们来说，最好谁都找不到。我若是日本人，抓你比杀你来得更稳妥些。那他们为什么不直接杀了我？人都有贪念，也许他们想试试能不能从你嘴里撬出一些秘密来。你学过医啊？没有，不过我曾经为很多革命同志处理过伤势，那些伤多半都是被你们这种亲戚走狗造成的。母亲大人，你很厉害，你的强大会令很多人惧怕，但是我从来不怕你，这就是革命的力量。我知道此时此刻我撼不动你，但是我绝对不会放弃。
哪怕把命都搭上，我都要试一试。因为我坚信，自己最终一定能够获胜。这么做图什么呢？难道你愿意看着这个国家和国人在危难之中不愿意施加援手吗？光绪年间为什么有变法？变法受益的是谁？利益受损的又是谁？这几个问题，当年康有为和梁启超也同先帝探讨。变法受益的是国，是民，多少会损害皇族的利益。正是因为如此，北行不过百日耳。我是满人，虽说我是满人，但我知道，若是现在大清还以家天下君临的体系北徙，而不选择立宪的话，最终将会被拖入泥潭的。穆青大人，我说过很多遍了，你不是寻常的鹰犬，其实你心里一直都是认可改变的。你很清楚，现在的清廷只是苟延残喘，到这个时候还不愿意放弃一点点利益，眼睁睁要把整个国家带入绝境。这个国家充满希望，但是这个王权已经无药可救了。你要相信孙先生，相信同盟会。我不信。孙文没有兵没有枪，只有你们这些满腔热血没有脑子的神经病。我根本不相信你们同盟会有改天换地的本事。我认可你所想，但我不认可你所为。以卵击石是没有结果的。你们大大小小搞了几十次起义，有哪一次不是完败？哪一次不是全军覆没？你们折腾来折腾去，改变什么了？民智。每一次反抗和斗争都是在开启民智。省省吧，你们真的成不了事儿。没事，你总有一天会相信的。